不要找理由，做一个好孩子，从小就知道师父讲过的，任何人找理由就是不想改毛病，听得懂吗？嗯，听懂了。听师父话，不要找理由，这个世界上没有理由可以找的，这个世界上只有因果，哪有理由啊，好吧。嗯嗯，好了，好的，好的，谢谢师父，感恩师父。